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Jenny Knows，我是多伦多全职地产经纪 Jenny。最近呢，已经有一个月没有更新了。这一期呢，我们是来欣赏一套性价比非常高的独立屋。这套房子的地址呢，位于万锦的东北角 Cornell 社区。Cornell 是万锦性价比非常高的全新社区。老粉们知道我是经常推荐这个社区的，房子非常的新，价格非常的合适。这一套房子呢，仅需要123万元。要知道，123万元现在买正屋的楼花都是买不到的。这套房子呢，虽然价格比较便宜，但它里面全部都做过了升级。全屋的硬木地板，一楼也是最流行的开放式设计，早餐厅、厨房、餐厅、客厅。你看一下，它这个厨房全部都是定制的，而且都是比较高端的一些产品。它的厨房、烤箱和微波炉都是嵌入在柜体里的。上面这个是一个小烤箱加微波炉，像这种微波炉烤箱上墙就要比烤箱和炉头一体的要额外多出6、7千块钱。这个卖家还是挺追求生活品味的。大家知道，100多万的房子是比较大陆货的产品，很少有人会为它升级这么多项目的。这个房子还有一个 pantry，你看里面做的真的很细致。现在大家都有很多小家电，它都把你放家电的这个位置留出来给你了。一会儿打开门，你就知道这个卖家特别的热爱生活，他的户外空间也利用得相当到位。这是一个八角房，所以是有一个侧院，然后他的这个阳台也比较大，户外也是一个餐厅、两个客厅，还有一个厨房，相当的到位了，跟室内是完全配套的。而且这些地方全部都硬化了，所以你不需要担心杂草啊，后期的维护。这个卖家搞这些 interlock 成本也是挺高的。如果你想要一些 extra 的收入呢，车库进来下地下室，你可以做成一个分门的 apartment，做一个 studio。它已经做了 web bar、冰箱，然后这片是可以做成一个卧室、客厅的空间，都不用额外的再装修了。当然，你也可以做成你自己的一个书房。还有一个点睛之笔，就是它2楼这边有一个挑高的客厅。其实这一间完全可以做第四个卧室，但是其实现在家庭也没有这么多人，它保留三个卧室就 OK 了。2楼呢，就是一个比较标准的3房2卫。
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啦，谢谢大家的关注，喜欢我的视频别忘了关注点赞哦，谢谢大家。